我現在呢是來到了山西晉城澤州縣的代祭古堡，它是一座既神秘又是中西合璧的百年古堡。同時啊，它還有一個聽起來非常浪漫的名字，叫玫瑰聖母堂。更令人感到不可思議的是，它整座古堡啊是建在一塊巨大的石頭上，看上去高大雄偉，堅不可摧。如果是從高空俯瞰的話，它的外形啊就像一艘巨大的戰艦，蓄勢待發的樣子。在古堡的外牆上呢，還有一排射擊孔，看起來防禦性極強。不僅如此，裡面還有藏兵洞，還有一口古井。只要守住這座城門啊，裡面有水，還有地方種菜，就可以實現自給自足了，滿足日常所需，不會被困死在裡面。這座古堡是建於清朝初年，剛建成的時候呢，上面只有中式建築。那麼後來為什麼變成了一座中西合璧的古堡呢？又怎麼成為了一座聖母堂？現在啊，就跟隨我的鏡頭，一起走進古堡的內部，去了解一下它的前世今生。大家有沒有看過一部電影，馮小剛導演的《1942》？如果你看過的話呢，應該會對這座古堡啊有點印象。還有電影《白銀帝國》啊，也在這裡取過景。現在我們就來到古堡的大門了，上面寫着天主堂，這也是整座古堡唯一的大门了。從航拍畫面可以看到，古堡的四周啊都是懸崖峭壁。進來之後還有一段向上的斜坡，為什麼不是階梯呢？我想應該是為了方便運輸物資啊，用手推車就可以直接把東西啊給推上來了。今天的太陽呢非常曬，但是站在門洞這裡啊，有風吹過來就會感到很涼快了。那麼在這個地方呢，就可以看出整座古堡的城牆啊是有多厚，從這裡一直延伸到那個位置，看起來啊足足有7-8米的厚度。那麼在這裡的牆上呢，還有玫瑰聖母堂的簡介啊。大家第一次來的話呢，看到這個名字啊，一般都會讀作大基，但是他們本地人呢是讀作代基。那麼這個村子呢也叫做代基村。繼續往前走呢，在通道的兩邊啊各有一個圓形的門，我們往這邊走，看看有什麼玄機啊。從這裡的階梯上來之後呢，看到有一排房子，而且這裡的門呢都是設計成拱形的。這就是在晉城啊眾多古堡當中最常見的藏兵洞了，就是古堡的其中一個防禦工事。我們進來其中一間看看。這個藏兵洞呢不算是很大，而且這裡面呢還有灶台呢，你看也是洞洞相連啊。那這個就是我們在外面看到的射擊孔了。這一間屋子裡面呢，平時還可以用來儲存糧食、生活用品什麼的。現在呢，我們到另外一間來看看。這一間藏兵洞大小跟旁邊的差不多，但是它的射擊孔呢有一點與眾不同了。你看，進來之後呢，裡面呢還拐了一個彎。我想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因為外面的牆壁啊，它剛好呢是在一個轉彎的地方啊。那麼這樣的設計啊，在戰時呢還有一個好處，假如說外敵啊從外面射箭進來的話呢，就有一定的概率會射到旁邊的牆壁上了，不會直接射到藏兵洞的裡面。所以說這是一種非常聰明的設計啊。這裡旁邊還有一口古井，如果防守方被圍困的話呢，還可以解決堡內的飲水問題。但這口井並不是打到地下的水井。剛剛我們在外面也看到了，這整座古堡啊是建在一塊大石頭的上方，所以說就很難往地下打井。那麼這口井呢，它是用來收集雨水的。下雨的時候啊，雨水呢就會通過上面的牆壁滲透下來，然後存在這裡。在緊急情況下，這種雨水燒開了也勉強可以喝。按照這裡的建築規模來看啊，整座古堡容納幾百人應該沒有什麼問題。在冷兵器時代，沒有足夠的兵力是很難打進來的。上來之後就來到側面的城牆了，上面是一個個垛口，而下方就是一排藏兵洞。所以說在城牆上啊，它是有上下2層共同來防禦。那現在呢，我們走到城門的上方來看看哦。你看這裡視野非常好，來看一下這個房間啊，裡面呢是鋪着5張床啊，4張拼在一起。你看這裡寫着客房哎，门開着，進來看一下啊。
看起來是好久沒有人住了。這裡面呢，還有一張大的床，上方是擺放着一些燒烤的工具。現如今在古堡裡面最大的亮點就是這座有着100多年歷史的聖母堂了。聖母指的就是聖母瑪利亞，她是耶穌基督的肉身母親。這座聖母堂是在1902年由2個荷蘭人建造的。大家可能會好奇2個荷蘭人怎麼會跑到這裡來建造教堂呢？而且還是建在如此堅固的城堡裡面。那這個故事就要從清朝初年說起了。當時本地澤州有一位富商叫做王泰來，那個時候晉商已經崛起了。這個王泰來更是晉商當中的佼佼者，而且是富甲天下、富可敵國的那一種。那個時候社會比較動盪嘛，所以說他就在家鄉建造了3座城堡，用來保衛家園、保護財產。而這座代基古堡就是3座古堡當中最小的一個，所以又叫做小寨古堡。古堡剛建成的時候還沒有教堂，後來到了1900年，義和團運動興起了，當時的慈禧太后也需要借助民間的力量去打擊外國勢力，所以說當時在中國的外國人就很緊張了。在山西長治就有2位來自荷蘭的神父逃到了代基鎮，他們躲到了一口窑洞裡不敢出來，只能靠教友們趁着晚上月黑風高的時候送來飯菜。那麼這2位神父頗受感動，就在寒冷的窑洞裡許下了一個願望，說自己如果能夠躲過此劫活下去的話呢，就在這裡建造一座聖母堂。最終他們躲過了災難。到了1902年他們就把這座小寨古堡買了下來，在裡面修建了一座教堂，歷經12年，直到1914年完工。後來又過了幾十年，到了特殊時期，代基古堡差一點自身難保，幸虧這裡當時作為儲存糧食的倉庫，才逃過了一劫，保留到了現在。在這個階梯上呢，還可以看到上帝創造世界的過程這第一天呢，就有點類似盤古開天地第2天呢，就有了水，有了雲。第3天呢，有了河流，有了植物，有了樹。第4天呢，就有了太陽，有了星星。第5天有了飛鳥，有了魚。第6天呢，就有了人了，還有了馬。所以說，上帝是在第6天創造了人。作為一個在古堡裡的教堂在國內呢也是僅此一處了，也被人們稱作中國最後的古堡教堂，而且它的建築形式也是唯一的。大家看這個教堂的正門，它是一個哥特式的建築風格，門窗都是像羅馬式的建築，門的2邊呢還有這個羅馬柱。站在正門的前方往上面看，大家看這個位置像不像是綿羊的羊角呢？在這上方就是十字架了。它整座聖母堂是用這種巨大的青石作為地基，上面呢就是青磚。這種建築材料看起來呢還是非常的結實走到教堂的另一邊呢，也是上下2層的防禦體系，下面是藏兵洞，上面是城牆。我們走上去看一看這一處城牆也是整座古堡的制高點了。後面呢，就相當於是教堂的後花園了。這裡後方呢，還有一處假山我們也下來看一看在假山的中間呢，是立着一尊漢白玉雕刻的雕像。那麼這一位呢，就是聖母瑪利亞了。在這個假山水池的周邊呢，還種着很多玫瑰花，符合玫瑰聖母堂的調性在教堂的後方呢，還有一座鐘樓，大家來看一下。這個應該是屬於巴洛克風格的一種建築吧。那麼除了這些西方建築以外呢，這座有着400多年歷史的古堡也是有着不少中國元素的建築。大家來看一下教堂旁邊的這些房子，都是硬山頂的建築，還有雕花和垂脊，上面還有張着大嘴的螭吻。那麼這些呢，都是中國的元素。這些中式建築和歐洲風格的建築同時被組合在一起，融會貫通，造就了這座特別的教堂。我們從外面往裡面看的話呢，高高的圍牆是保護着這座歐式教堂。據說在繁盛時期整座教堂是被玫瑰花給包圍着，故而得名玫瑰聖母堂。
在一處古堡裡，西式建築和中國傳統建築完美結合在一起。回望歷史，昔日的澤州大地上迎來了一場東西方文明的邂逅。在這裡相遇、交流、融合，鋪展開來的是一段怎樣的人文圖景呢？